大家好，我是超子。现在又到了秋冬交替的季节，这个季节咳嗽感冒的很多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止咳化痰的小妙招，可以有效的治疗预防咳嗽感冒。首先准备500克金桔，这个超市和水果店都有卖，我们这儿的金桔8块钱一斤，价格不算很贵。加入清水，放入1小勺食用盐，浸泡15分钟左右。这一步可以减少农药残留。泡好以后，反复用手揉搓清洗干净，最少洗2-3遍以上。洗净以后，稍微控下水分，然后将金桔去蒂打10字花刀，这样它的营养、药用价值更容易挥发出来。全部处理好以后，放入碗中备用。准备一个可爱的柠檬，用刀对半切开备用。半个雪梨，用刀切成小块。再来100克冰糖，冰糖本身就有很好的止咳润肺的作用，再加上雪梨、金桔，效果会更完美。锅中加入500克清水，最好使用干净的锅，不要有油。放入冰糖，开火将其熬化。全部融化以后，倒入金桔、雪梨，中小火熬至5分钟左右。随着水分的蒸发，锅里面的水会变得粘稠，期间用勺子稍微的搅拌一下，使其受热均匀。锅里面的水彻底熬至粘稠以后，挤入柠檬汁，柠檬籽掉进去以后，用勺子捡出来，这个东西很苦。将柠檬的水分彻底榨干，继续小火熬1分钟左右。熬好以后关火，趁热放到干净的碗中或者瓶子当中。吃的时候挖1勺泡水喝，有很好的止咳、润肺、化痰的作用。天气干燥，每天给孩子、父母、媳妇儿冲1碗，暖心又暖胃。彻底放凉以后，盖上盖子放到冰箱冷藏，随吃随取，非常的方便。做一次可以吃很久。喜欢本视频的点赞、转发、收藏，感谢您的支持。